大家注意看，这个男主角叫做思思小可爱，有订伊副频道的人数，实在是少到够可怜的啦。无出意外的话，马上就要出意外了，大家实在是太凶了，拢还没订起来，我伫这拜托大家订起来，内底会固定 update 直播，还有直播的精华。好啊，这期的影片就要开始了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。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 Ultra Dash Z3 Plus。耶，大家好，我是科比传教士。我们今天来到五股，你知道为什么要来五股吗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一台 Inside， 我后来检查，发现竟然会吃机油。我听到我真的是很惊讶，你知道吗？我油电车应该吃油应该是吃一半而已嘛，就没想到它吃油，吃的还蛮凶的，我大概1000多公里吃了2-3罐的，比我 BMW 还老强。小志第一个反应说：“啊，你去问管厂啊。”你讲：“哦，哎，警察怎么一般？原厂的处理就是像大修一样，他没有那种简单修理，他说直接换掉。”后来我去问一下，网友真的是厉害，介绍我们来这里。今天我们来这个威泰T车业，他这个车啊很奇怪哦，10的不会出在都是11跟12这两个年份才会出问题。他跟我讲，经常说是。美国人家召回不用钱，台湾没有，因为我问过原厂，这个有没有召回？没有，这个没有在保护范围内，也太久了，他不理你了。成数大概会10万左右才会发生那个东西。有些人说啊，你就叫2013、2014年的活塞环来换上去就好了。拍谁？沟槽又不一样，活塞跟活塞环整个都要用掉。那不是引擎要全部卸？好像全部下来，全部把它分解再结合，这大钢钉啊！来，我打开让你看一下。所以它漏油是因为？它也没有漏油，它吃了。他应该是活塞管刮得不干净还是怎样，就是整个就是一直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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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板跟我说他有看过最夸张是原本这一补是啪后面都是烟的，尤其他说报个价，他说其实价格还不知道，他没有跟我讲，因为他要看状况到时候去定料，每个维修的程度不一样啊。你如果严重一根活塞壁啊啥都伤到，可能就会比较贵。这也是我们卖掉的车啦，啊，这个回遇到这个问题，其实我们也是全额帮他出啦，对，客人不用先出到钱，我们就帮他处理。现在留车了，好，终于看到本人了，大家都叫他秋安呐，秋天的秋，安全的安，好，还有包括安全帽的安，一样的安。我们今天就是要来住院的，啊，多爱家。这一次我们要揭秘到底里面藏了什么细节在哪里，魔鬼藏在哪里，你们到时候来看一下就知道了。啊，我跟那个我们老板讲的，反正就是处理就对了，该开的爱开，别再限，啊，别再讲用修理一半的。啊，到时候问题嘛是吹完，放心放心，对，弄得很精致精致，好，對對對，那就交给你了，到时候我们再进一步，可能就是下来就是拆的时候我们再看一下，好，好，啊，再麻烦你喽，谢谢谢谢。好了，今天要修inside，材料终于来了，我会定活塞，这是活塞环，对，好，这四个是活塞，所以今天就是要把这个换掉，对，长得很特别。它是油电车嘛，对对，所以要断电的。对，这个100伏的 on 跟 off， 把它翻过来就好。就这样。就这样。跟家里那个很像，那就一个开关，这样就断电。八支烤耳，哇，这积碳很厚哦，到时候都要洗。这个是变速箱，这个才是马达，马达就夹在正中央。壮观吗？应该很多人没看过，应该蛮多人没看过的。线圈还粗，而且是扁的，超重。拆成这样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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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马达、变速箱、引擎本体。喷油嘴，水泵孔，接下来给它换过。啊，拆油底壳。这个也都要清嘛，对不对？对，
记住它现在的样子。他说洗完会很干净，跟新的一样。油泥有点厚，好，可以拆前盖，前盖拆完才可以拆上盖。正时链条。哦，吃鸡油都是鸡碳，正常不会这么黑，然后不会有厚度出来。所以这个要都换掉了。不用，这个不用，洗干净就好了。点火的点哈，没有磨损的话，是不用换，你就把它清干净就好。很久没鸡啊，是，配这个键，对着这个白点，然后上面就是刚好 up， 然后这条线，跟这条线刚好是对着这个平面，所以那这样子正式就是对的。转链条就松掉了。啊，这个就是机油棒，是这个，它就是跟着引擎一起转，然后这下面就是接刚刚我们那只吸管，然后把油抽上去，然后从这个位置打进去引擎。气缸盖拆起来就可以看到活塞了，几乎整颗都拆光了。对啊，可能会留在上面，大概只剩下水泵浦，靠这个带动。然后从这边抽上来以后，加压后从里面送出去，从这个洞进去。对，然后先到机油芯，机油芯它是在油底壳上面，所以它是先送到机油芯，过滤完再送进去引擎。这边掀上去以后，看到活塞以后，这边下面要全拆，上面拆掉，下面拆掉，然后又把活塞推出去。那你下面不拆，你推不到。又来乱了。不能吃的。哦，要看到本人了。哇！哇哦！哇！哇！满满的鸡碳。就哦耶！换下面。这是后驱轴。对，如果要换这个油封，还是要拆变速箱。对对对，因为变速箱夹在这边，你不拆掉，你不可能拿得出来。那前驱轴油封刚刚在那个正时外盖上，然后直接就抽掉了。可是它跟马达是夹在一起，因为这个是油电车，一般车如果不是油电的话，油电的话就是直接拆变速箱，就变速箱下来就好了。对对对，但是因为它是油电，所以中间又多一节马达，所以它只能粘马达，粘马达一起下来。这个就是前驱的油封。那这边直接抽掉就好。这个还好，这个你就把普利盘就好了，驱轴皮带盘拔掉就看得到它，然后挖它挖出来，然后换新塞一个新的进去就可以。看一下波斯，这个就是波斯，看它有没有受伤。哦，这波斯还蛮漂亮的，网络上应该早就有看到那个波斯坏掉长什么样子，这个很漂亮。这个是不是有一点？这个一点点没关系，就一点点。这个是不影响。如果指甲滑过去勾得住，那就不行。所以它到底为什么会吃机油？吃机油的重点是活塞，所以跟活塞连接的就是轮胎。那这个不规则型的、立字型的，这个就是曲轴，活塞就是上下移动，几乎全部都空了。这一只曲轴拿下来就看得到了。我们一缸缸拆，我们先拆第一缸。一，对，二，三，四。后驱轴油封啊，后嘛，所以是四。是。前驱轴油封就是一。一。那如果是 V 型 ？V 型的，对对对。V 型的话，它还是会错位啊。对。它也是有办法分出来，它谁比较前，谁比较后。哦。为什么要一缸缸拆？这个有分。到时候装回去不能说这个跑在这里不行，它这个断面是不规则型。它不是一个平面，这Honda他们是这样子做，它这不是固定凹凸哦，它这个是不规则凹凸哦，就每一个都不一样，每个都不一样。对，你拿去装别的地方，它都没办法对上了、啊。然后这个还有分啊，然后这个也有分前后，这样跟这样都装得下去，但是就不行，所以我们就一缸一缸拆，比较不会出错。这个就是小波斯，那这边这个叫大波斯，这个比较大，这个比较小，大的一定是驱走。那小的就一定是连杆，一般车来讲是这样。这有字，它是对在一起的。好，三，有没有？这完全不能装反的东西，你看这样就没有，有没有？就变断字了。所以它还是有个标示让你看，这样。这个有啦，有的有的没有，明显的。我这边写硬，硬就是进气，进气是这边，装的时候就是硬朝这边。然后箭头就是朝最前，朝第一缸嘛。重点为什么吃机油？吃机油是第三个环造成的。我等一下把它拔起来，洗干净就知道为什么。
种活塞环属于低张力的，为了节能，它弹性都不好，比较弱的，毕竟是节能车嘛。第二环先给它拿起来。第三环是什么？它是排油的，它是排机油的。为什么要排机油？机油会喷在气缸壁上面润滑。这个环的作用就是把它刮下来，让它趁保油。如果我继续再用这个啊，就这种设计的话，差不多十万公里之后，它还是会继续吃机油。那我们是有找到一个解决方案，就一劳永逸不会再吃了，除非你机油有问题又磨损了才会再吃。一二三四五，对面也五个洞，这是直接通背面有流过的痕迹哦。刮下来的油，它就会顺着第三道环，然后从后面的洞排掉，不把它刮干净，排不掉会怎样？活塞下来以后，它就留在燃烧室里面，推上去烧了，就从排气管又出去了。机油被燃烧过后，就会变成这个黑黑的东西，就是积碳。这个活塞环，因为它要节能的关系，这个环在缸壁里面运作以后，刮了机油以后，它要有洞嘛，它才能到背面去。它其实是有洞的，它洞被堵住了。这个是喜美的，你看这个洞很大，你看这个洞，密密麻麻的，它全部都能排油啊，薄油附着在缸壁以后，多余的油它就会把它从这边第三道环把它刮走，然后从这边排掉，溜回油底壳。这个环呢，它洞做很小，非常小，只要稍微有积碳卡上去，它洞堵死了，它就没有刮油的功能了，机油就一直刮不掉，留在缸壁燃烧掉，然后后面就会黑烟，然后机油会越来越少，因为烧掉回不来。吃机油的原因就出在这个环，就是新的活塞哪里不一样？这个上去就不会再吃机油，除非其他因素了。那活塞本身正常使用下就不会再吃机油。我们看到侧面不一样，三个洞间距也不一样，尤其是第三道它很宽，因为这一道的刮油环完全不一样。第一道压缩环，第二道压缩环，然后绿色的是油环，我们就直接看油环是不是它跟传统的一样。这种波浪状这么多洞，你要堵住太难了啦。现在这个车是绝对可以直接用的，然后可以解决吃机油的问题。有人在想说，那我换这个就好，我活塞不要换，那不好意思，放不进去，放不进去，因为它是节能的刮油环，所以它的尺寸很小。换成这个就不会再吃机油了，它已经开始脱落了。让它再泡一下，它洞就会跑出来。那其实是有洞。好，中场休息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。接下来我们就是继续把这些都拆完，波斯都没事，然后到时候就是把这些胶全部都清完，油泥的地方我都要把它洗干净，明天才会再把新的活塞装上去。有洞，好小，会很容易就塞住了。好啦，已经都清完了。然后新的活塞也装上去，这都新的活塞环，然后链条，引擎本体还在这，胶都清掉了。72.969 到72.979是标准，它现在是72.971，所以在标准内，都有分面，都有字，字朝上，刀角在内侧，在这一面，然后到时候还要对缺口。
活了，复活了。哇，六皮鸟比较正常了。嗯，之前那交鱼应该就炒了，终于弄好了。一毛就鸡蛋了，对吧？啊，这鸡汤原片，反正都当做是该弄完。瓜是从这边又流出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瓜进去嘛，从这边流出来，所以它在里面还会烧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都可以交车了。但是感谢啦，感谢对啊，秋安抽空啊，把它帮我弄一弄。好，那就差不多了，回去我再开看看。我们已经修理回来了。那你开起来感觉如何？开起来没有感觉啊，只是说常常会吃机油跟不会吃机油这样而已。我们这些处理好了，那几呀那样嘞，看起来单价都还好嘞，活塞正常的。哦，3000几块，活塞环，拢总我们的一窝下也才4000几，气缸槽垫片跟气门室垫片两个，加起来大概1、2、3、3000多。哦，还有什么有几个的油条，几头的油封，也有变速箱油，因为它都全开了，烧完了嘛，都点咖，所以这是油、水都换了，换了开还好了，不到70000。哎、欸，开6万多，有没有6万多？还是没变，看起来是一样，因为引擎。底盘看不到，最没有效果的，欸、花20000块好了，包裹最明显。我打开了看一下，根本没有变啊，钢珠它贼了。有啦，他有帮我们再清洁更漂亮，塞回钢就有了，还不用付钱呢，有人请给你钱归，表示什么？他有信心，这也是一种负责。那我们就再开一开，到时候没问题就交给你做。喜欢的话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哦。这次花了蛮多钱，记得帮我多按个赞哦，按个赞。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 Ultra Dash Z3 Plus。喂。